肚子很饿，吃饭了。今天吃水饺，加辣的水饺。然后还有一间很好吃的炸鸡分店，叫昌平炸鸡水田分店，水田街分店。我吃过南大路的，新竹市南大路就拍街，但是头家心情不好啊，想啊。然后呢，今那里呢，那个老板有一点粗线条哦，炸鸡忘了给我加辣粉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共鸣哦。炸鸡如果分开加辣，我会不太高兴，因为你自己炸的话会自己一坨一坨一坨的，所以很不麻烦哦。辣椒包烧好了。炸鸡。它是我公认最好吃的鸡排之一。因为新加坡下面很多假呀，真的。